5000到6000最值得买的贵机是哪一台？今天我们就拆一台美的销量最多的机型——酷省电3匹贵机，一探究竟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哪些名牌：制冷量7320瓦，制热量9720瓦，电辅热2300瓦，制热多开1小时要多耗2.3度电。国产的3匹空调基本都在这个值，无论你买哪一台，要尽量少开，因为开启后1小时大约要耗3.5到4度电，还是比较耗电的。循环风量1320立方米每小时，重量30千克。噪音低风22分贝，高风42分贝，超强47分贝。这里美的标的很仔细，但是超强有点高了。喜欢听白噪音的，在家开个超强风就能听到了。能效比4.43新一级能效，制冷剂2232环保型制冷剂，场地广东美的。面板呢是用一个 ABS 塑料，整体呢是一个方形柜机的设计，珍珠白色，现代感十足。按键和显示屏呢设计在了出风口的上方，还是比较醒目的。相比于我们之前拆的风之交响，对老人更友善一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遥控器模式。除湿放在功能里，是微制冷除湿，不是恒温除湿。目前国产柜机里还没有发现做恒温除湿功能的。酷省电，一键开启省电模式。美的号称这个功能比1代 ECO 模式还要省电12%。功能睡眠模式放在里面。智能控温会学习你的使用习惯进行控温。左右风可以左右70度广角送风。如果你要上下左右加超广角送风，可以看看美的的净流风。智清洁。第4代56度高温自清洁模式，美的把它做成了主动模式，非常可以。拆了这么多台空调，美的的遥控器是带背光功能的，网上使用起来比较方便。问了一下客服啊，这台空调是可以 WiFi 控制的。后面呢是它的普通过滤网，上下2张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把内机拆开，看看内部做工怎么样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灌流风扇和电机。电机呢用的是美的自己的威凌无刷直流电机，30瓦1080转。灌流风扇长度呢是92厘米，直径是11厘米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热交换器铜管长度和直径。铜管长度是42厘米，铜管直径是5.1毫米，双排23组铜管，铜管总长度是38.64米，用料非常扎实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焊接工艺。焊点整齐，圆润饱满，不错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主板的做工和走线。走线规整，可惜没有防腐涂层。好了，内机就已经拆解完毕了。虽然功能上有些小缺点，没有上下送风和防直吹，但是它整体用料不错，招牌还是省电。下期我们把外机拆开，看看外机用料有什么惊喜。美的最省电的柜机空调用料和做工怎么样？刚刚我们已经把内机拆解完毕，用料还不错。接下来我们看看外机怎么样。先看一下外机名牌，重量43千克。现在国产3匹柜机基本都在这个重量，就算是机场9000块的也是，因为 R232 的效率比 R410A 和 R22 的高很多。噪音56分贝，冷媒冲注量1100克，场地广东美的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外机尺寸。宽89厘米，深是34厘米，高是67厘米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把外机打开。之前大金用了26颗螺丝来固定外机，我说有些品牌少的只用了10颗螺丝，有些粉丝不信。美的作为空调行业的老大，还算不错，用了17颗螺丝来固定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量一下热交换器的铜管长度和直径。铜管长度是97厘米，直径是7.2毫米，双排14组铜管，铜管总长度是54.3米，不错。机场的9000块的精致也是这个量。焊接口看一下，非常不错。有人说美的这里有一根铁管，我们拿磁铁试了一下，确实有。我们问了一下售后小哥，具体呢他也不知道。但是铜管比铁管的导热性更好，也更耐腐蚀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风扇电机品牌和转速。风扇电机用的是美的自己的威凌无刷直流电机，80瓦900转。风扇直径是55厘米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压缩机用的是什么。先把隔音棉打开，用的是原生棉，不错。压缩机呢用的是美之双转子压缩机，24cc 的大排量。美之压缩机最大的优势就是美的自己参与研发并生产的压缩机，配合美的高度自产化的配件和算法，
让这台中端压缩机的性能直逼高端压缩机，因此使用寿命表现非常优秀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四通阀和电子膨胀阀用的是什么。四通阀用的是顿安的，没有电子膨胀阀，用的是2代毛细管。相较于普通毛细管，它节流速度更快，也可以防脏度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主板的做工。主板采用的是倒装方式，冷媒环散热，支持60度高温制冷，这可比铝片散热和机内负压散热好太多了，因为这是强制冷散热。总线焊点非常对称。OK， 防腐涂层也有。电控技术是与东芝联合研发的，最低可以做到100瓦左右。在8月最热的时候，我们也会做中日空调的横屏测试，到时候我们重点关注一下低频在多少，是不是美的3匹里最省电的。好了，外机就已经拆解完毕了。虽然这台机器的售价不贵，但是用料确实不比7、8千的差。好了，接下来就到了大家最关心的能耗、温度、噪音的测试。美的酷省电柜机是不是3匹里最省电的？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已经把内外机连接好了，接下来开始噪音测试。模式制冷，温度23，风速自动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噪音是多少。噪音是44分贝。接下来我们来测试一下进出风口的温度。进风口温度是30度。接下来我们来测试一下出风口的温度。出风口温度是9.7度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测试一下出风口的风速。风速是5米每秒，有点小，和挂机差不多，我还以为柜机会大一点。接下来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24小时耗电量情况和温度变化曲线。这里呢，我们会用耗电仪和温度记录仪同时记录。现在室外温度是32度，室内温度是30度。模式制冷，温度23，风速自动。现在呢是下午的5点26分，让我们静等24小时，让我们看看它的耗电量和恒温表现怎么样。好了，24小时结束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耗电量怎么样。24小时耗电量17.7度，1小时在0.74度左右。我们来看一下美的酷省电制冷24小时的环境温度变化曲线。在第5分钟温度开始下降，说明空调在第5分钟开始升频。从实际感受来说，它开启1分钟左右制冷，风大且凉。只是环境温度下降速度明显不如三星风之交响，大约在26分钟后达到设定温度值23度，大约4分钟降1度，在测试过的机器里也仅次于风之交响。随后以 2.3 度温差运行直到结束。综合几点来看，美制 24cc 压缩机和三星 26cc 压缩机有不小的差距，但它有个明显的优势，就是耗电控制较好。8月中旬我们将会安排详细测试，进一步检验结果的准确性。点个关注支持一下吧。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它的安装和售后。整机保修6年，压缩机质保10年，售后可以拨打这个电话，也可以微信搜索公众号美的服务进行报修。安装下单后会有工作人员自动联系你，最快24小时即可安装。最后购机建议，在5000到6000价位段，它用料不比7、8千的差，整体测试表现良好。如果你觉得功能少，可以选择它的升级版不优风，但在5000到6000价位，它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